我们是精灵家族。哟呼！嗨，朋友们，精灵姐姐来喽！今天我带大家来到了青岛森林野生动物世界，在这里面呢有非常多的动物明星，当然我还预约见到了一位我从来没有见过的动物朋友。想知道我跟他的初次见面会是怎么样吗？我已经迫不及待了，准备好了吗？跟我一起出发喽！Hello， 河马先生，你好！我的见面礼呢，就是他最爱吃的胡萝卜。你不喜欢吗？喂，再来一些！我可是非常有诚意的哦！再张大嘴巴！哇，他好配合！再来！可是这就没有了吗？第一次见河马先生。没关系，我给他准备了一份超级大礼。你好！哇，快看，这么大的西瓜哦！希望河马先生你喜欢。哇，好厉害！加油！好好享用哦。吃完了，还有另外一半，切好了，河马先生。哇塞，好酷！好吃吗？我已经没有吃的了，一整个西瓜全部喂给了河马先生，希望这个见面礼你喜欢哦。天哪，不行，最后走之前我还是投喂一点点吧。一点点哦，要跟你说拜拜喽，一点点，拜拜。我知道啦，因为他刚刚生完宝宝，所以为了保护宝宝，他要尽可能快的回去找他的长颈鹿宝宝。不过我已经很满足了，我再来试试，看看他能不能和我一起互动吃我的小树叶，一起吧。嗨！哇！看到了吗？大部分的树叶都被长颈鹿的妈妈吃完了耶！今天的营养应该补充充足了，我也算是当了一次小小的饲养员。今天的长颈鹿之旅暂时告一段落。想要知道下一个动物是什么？跟我一起走了。我准备了食物给它哦，我感觉这一只好高冷，有没有？给你。它们呢叫做环尾狐猴，它们有非常漂亮的尾巴哦，注意看哦。你的弹跳力可真棒！哦，在这里可真棒，没有动物跟它们抢食物，因为所有的小动物好像都在盯着我。这里也有一只。Hello！ 不要抢啊！我快要站不住了。哇，它在舔我手指上的。给你一个吧。哇，它们的手长得超级的软，看到了吗？看到了吗？
你怎么能欺负同伴呢？不给你吃，哼！我要给刚刚被欺负的这只。给你，好可爱。好了，今天的食物到此为止，不能吃太多哦。最后一个给你哦，跟我 say 拜拜吧，拜拜。不能打架。超过了，赶快走，拜拜。击个掌，击个掌，击个掌吧，击个掌。呜呼！走喽。Hello， 哇，他在问我要吃的耶。你们能分辨出来吗，朋友们？这一只呢叫做猪猪，是一只母象。我准备了它非常喜欢的胡萝卜。它在呼气，让我赶快给它喂。好吃吗？我还有。哇，你真乖。这样子呢，它就能得到更多的食物了。不过我只剩最后一个啦。我来摸一摸。哇！天哪！猪猪，对不起，下次我会带更多的吃的给你，好吗？他听懂我说的话了耶！好像有一点点难过。我再去问饲养员要一些给猪猪喂喂。加餐喽，猪猪！哇塞，看到了吗？它的鼻子好灵活。哇塞，吃得开心吗？注意，只剩最后一根哦，这是最后一根，没有啦，没有啦，只能摸摸啦。哇，好可爱的猪猪啊！它听得懂我说话了，它在后退耶。大象真的可以和人无限的沟通哦。虽然它体积很庞大，但真的是不是很温暖呢？有点舍不得跟大家说拜拜了。下次再见了，猪猪，拜拜，拜。好了，朋友们，今天我们的动物探访之旅到这里就结束啦。这些动物朋友们呢，也要去睡觉了。今天的探访名单里面有没有你们最喜欢的动物朋友呢？我先来说，我最喜欢的是我第一次见到的河马先生。你们呢？你们如果也喜欢河马先生的话，记得留言1；如果是非常活泼的环尾狐猴，就留言2；如果是非常可爱、亲和力超强的长颈鹿母子，就留言3；长长鼻子的大象，就留言4。我要去看看你们喜欢的和我一不一样哦。想要知道下一期我去哪里探访，别忘了点赞订阅。那我们下期不见不散喽，拜拜！朋友们，嗨，朋友们，晶晶姐姐来喽！今天呢，我可是来到了天山野生动物园。在这个动物园里面，到底有哪些野生动物呢？是不是很好奇？跟我一起开启探访之旅吧！准备好了吗？我来啦！看我带了什么食物？玉米。什么动物朋友喜欢吃玉米呢？你们绝对猜不到，跟我来。Hello， 鸵鸟朋友。我们现在呢来到了鸵鸟园，听工作人员说，这里面一共有58只鸵鸟，是不是很多 ？Yes， 你们已经在等我啦！看到了吗？因为我的手里呢有它们非常爱吃的食物。对了，鸵鸟呢分为黑色的公鸵鸟，还有棕色的母鸵鸟。我们一起看看哪些朋友比较特别吧。要吃食物吗？慢一点吃哦，每一个人都有份，不要着急。他们吃东西也太暴力了吧！饲料全部都飘到我的脸上了，感觉马上我就要变成小花猫了。这些食物呢，我们就留给其他的小朋友，跟他们互动吃吧。
鸵鸟朋友们，我们要暂时说再见喽，去看其他的好朋友们啦。嘘，你们猜猜我在路上碰到了哪种动物？看到了吗？看到了吗？小羊跟着大羊从山上面滑过去，可是我根本不敢靠近，我一走它们就会跑。不信，你们看看，小羊，你们好，别跑啊！在最上面。小羊跟着大羊们根本都不理我们。肯定是因为我手上没有吃的，只拔了这几根草。好吧，好吧，今天和羊儿做不了朋友了，我们还是要先回去看看其他的动物朋友。Let's go！ 哇，快看，我现在呢来到了大象园，2位大象已经在问我要吃的了，我还准备了他们爱吃的香蕉。别着急。好啦，那我们先来看看谁可以得到我的第一个投喂哦。啊，要不要吃东西？请问哪位大象要吃香蕉呢？哇，喂成功了！不过呢，我除了香蕉还带了一种。等我一下，等我一下。这个是什么？胡萝卜，小心一点哦。好灵活的鼻子呀！另外一只大象怎么不吃我食物呢？问一下另外一只。小象，来，快，加油！2只都吃到以后，我们还剩了一些，一定要再次投喂给它们哦，不然它们可能会喷口水出来。Oh no！ 张大鼻子。胡萝卜也来一点吧。小象怎么不吃啊？给小象好不好？给你一些胡萝卜吃。喵，小象来了！哇，好酷！最后一点喽。好可爱！我摸到它们的小鼻子了。朋友们，这次体验是不是可以点一个大大的赞了 ？Yes！ 好啦，大象朋友们，我要去找其他的动物朋友。那我们下次见喽，拜拜！我们现在呢又来到了另外一个大象园。刚刚我们投喂的呢是亚洲象，接下来这位，嗨，它呢是一种非洲象。我们现在呢投喂一个香蕉看看。哇，要注意看它的耳朵，非常特别哦。爱吃吗？哈，对了，我刚刚学会了另外一种投喂方式，是它的小节技哦。哦。想要吃胡萝卜，自己来拿哟。第2根给它摆远一点，还有更远一些的。苹果放在这儿，加油！我可不帮你，你自己来哦。Oh yeah！ 太棒了！是不是要给它点一个超级大的赞？给你奖励一个大一点的胡萝卜。我好喜欢非洲象啊！这2种象，你们更喜欢哪一种呢？最后一个香蕉给你了，那我们下次就再见喽，拜拜。怎么办？我连最小的长颈鹿个头都比不过呀！不过今天的野生动物之旅，我们可是给一个大大的赞！你们最喜欢哪一种野生动物呢？是吃饭很暴力、有着细长脖子的小鸵鸟，还是满山乱跑、根本不理我的小山羊，或者是最后我们投喂成功的大象？可以按照1、2、3的顺序留言告诉我哦。下一期我会去哪里玩呢？是不是很想知道？点赞关注，那我们不见不散喽！